以后你每天还会经过小卖部楼下，你还会去李泽平那儿买东西吗？会。会。我拜托你一点，如果你找不到王迪，你也不要接受李泽平，那是害了他。让我们一起倒数个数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请按键。杨晨，真的对不起，我不知道和你分开以后你会这么糟蹋自己吗？我他妈糟蹋自己，我都是因为谁啊？你一直对不起就完了，你知不知道你走以后家里东西我都没动过？你衣服、你牙膏、牙刷全都在那摆着，我都没动过。我就希望你能回来，结果我等等你也不回来。来，你上我这儿来。夸你好像很多事情欲言又止嘛，先做一下自我介绍。主持人你好，我是王迪，是杨纯的前男友。你的离开原因是如杨纯所说的喜欢上了别的女人吗？不是，其实当时分手说有女朋友有孩子，其实那是假的，然后骗的。为什么要骗的？因为关于家里头的事确实是发生了很大的变故，所以说我必须要和杨纯分开。家里怎么了？已经完全破产了，我不想拖累他。那今天干嘛又来呢？今天想过来把话跟他说清楚，然后让他以后不要再这么折磨自个儿。行，你们俩自个儿说，我没别的好说的。跟李泽平比起来，你还真不像个男人。来来来，站这儿。杨纯站那儿。来，事隔半年的一次告白，好吧？接下来是杨纯和王迪互相的告白时间。为什么当初我跟你走，不让我跟你走，用电子烟谎话来骗我？我不能让你跟着我走。为什么？你是觉得我过不了苦日子吗？你是觉得我爱钱吗？我就当初我如果不骗你的话，单纯的告诉你我们家破产了，然后你会离开我吗？不会。因为我想让你离开我。你为什么想让我离开你啊？我不想让你跟着我去吃苦，现在完全已经家里头你已经不知道什么样了，刚来的房子车都没了，知道吗？我不怕吃苦。你不怕，我怕，知道吗？我怕你跟着我吃苦。
是以前咱俩在一块挺开心挺高兴的，那会儿你上下班我接你送你，你想去哪玩咱立马就去了，什么都不用想，买张机票咱拎着行李就走，你想穿什么衣服你想买什么牌子咱们立马就买了，现在不是那样了，现在的情况下就是我每天睁眼就是工作挣钱然后还所有的债。那你觉得我现在过的生活就是你想要我过的吗？就是你觉得你离开之后我现在过成现在这个样，你觉得就好了吗？就可以了吗？你离开就对了吗？我以为我和你分手以后你能过一段时间能把我忘了，然后去找一个比我好的好好的过下去，我不知道你现在你变成这样了你知道吗？不要这样了行不行？你每天抽烟喝酒你觉得舒服吗？我不想着就是说以后了就因为这种日子越来越苦或者是怎么样的，你再跟我到时候感情上出现什么问题，那时候不就两个人都完了吗？你到时候也不漂亮了也不年轻了，你到时候走你找谁去？谁照顾你啊？还爱我吗？你心里还有没有我？时间夫妻就得分居一段时间，那这样岂不天下大乱？这要看他选择的恋爱对象或者是他的妻子是什么样的人，如果真的能够相濡以沫，能够一起同甘共苦打拼的，我觉得这完全没有不存在问题，这就是爱情和婚姻的真谛呀。我愿一起守护，我愿不用你不信这三年对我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跟你在一起渐渐温柔，放开了拳头，反而更自由，将镜头越来越远，越来越远，时隔好几年，我们在怀念的爱情中关于物质和精神的选择会让一些人迷失方向。王迪在遭遇物质困难的时候选择了与杨纯分手，却导致了恋人精神世界坍塌。杨纯的告白获得最终的成功，再次牵手的杨纯和王迪，以后的日子也许会充满着困难。